制裁换装备的人千千万，唯有一秋最好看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你爸你妈好，我依旧是那个小主播一秋。最近烽火荣兜地图也是刚上线没多久，里面就充满了各种换装备的，不，应该说是骗装备的。今天闲着无聊就给你们来一起装人机抓换装备的。众所周知，10个换的9个骗，还有1个骗不到，所以今天我们必须来整治一下新地图的环境。OK， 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废话，说多了也是废话，所以我们就不说废话了，我们直接来仓库带上我们的装人机制裁神器 AKM。至于为什么用 AK， 因为 AK 更适于装人机。至于为什么带金枪，是因为我怕被反打了就丢人了。接下来再来带上我们必备的战略物资，子弹必须带90亿发。至于为什么，想必各位懂得都懂。OK， 一切准备就绪，我们直接烽火荣兜开抓。这边我们趁着卡复活点的时间，直接去回馈一波粉丝们。呜，今天怎么才只有5个支持我的？虽然今天没有几个人支持我，但是我也不会轻而易举的放弃。只要还有1个人在支持我，我就会一直坚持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。一秋想要破260万粉丝，麻烦大家了，帮我吧！最后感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OK 呀，没想到这把我们直接复活到了老作坊下面。这把我们完全可以去10进阶抓换装备的。这把10进阶有人的可能性是91%，换装备的可能性是78%，不是每把都有人要看运气。你们不懂的可以看我这张图来抓，红圈直接抓，黄圈直接退。这边倒计时最后7秒，我们打满状态直接猛攻。这边我们加速一下。这边我们跑了91分钟，终于到了。刚到就看到前面有人准备换装备。这个时候我们直接上就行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敢大胆的走过去吗？因为我穿的衣服是人机衣服，他们99%不会打我。这边我们到他们脸上了，一定要警惕一点，先不要打走近了，确保万无一失再打。这边他们没有注意到我们慢慢的靠近，寻找机会。一看这2个人就有800个心眼子，一直在试探对方，等待会他们2个都走到中间就是我们的机会，就是现在直接打，直接制裁，快看看都掉了什么好东西。我去，金色7级头，还有金色7级甲，竟然还有那副背包手弩银星。再看看对面那个有什么，我去，竟然是传世武器火焰刀。哇塞，这把也是得吃了。整治成功。